各位同学，大家好，欢迎再次来到杨 P 托克那这一段影片呢，要来跟各位介绍的是时间序列分析这本书的第二章。那第二章要谈什么呢？它要谈的是 Box-Jenkins 的 ARMA 模型。好，我们这一章会讲哪些东西呢？也就是它的重点会介绍一个怪怪的名词，叫白噪音。当然，我们也会正式的介绍阿玛模型它的定义。特别要讲的是 MA 模型，它到底在实际的经济体系中有什么意义接着我们就会进入一个比较重要的主题，就是什么是定态因为这个会接续我们后面的章节。在这里面有两个比较技术性的定义叫做这个自我相关函数跟偏自我相关函数。这两个函数的理论在这一章会跟各位说明。其实它就是一个数学公式可是它在做 ARMA 落后期的判断的时候，事实上是很有用的。不过因为现在很多统计软体呢，都会自动的把自我相关函数跟偏自我相关函数呢的图画出来我把它比喻为我们在做身体健康检查时候的超音波或者是心电图啦反正它就是检验的一种用视觉可以协助落后期判断的这种统计图形因为它最后这两个函数都会画成统计图形来呈现，所以这个是接着会谈的重点这一章里面。不过我现在认为这个看超音波或看心电图比较有经验的医生才能看得出来比较没有经验的医生，所谓没有经验就是你们应该看的不是很多的这个超音波或者是心电图所以你经验不够。那经验不够，你如果确定病人到底怀疑在确定病人有没有得到某一种病之前呢，通常我们都会送更进一步的检查啦那在我们时间序来讲这个叫做检定 test。所以你如果很有经验，你很快就可以用图形来判断如果没有经验怎么办？没关系我们就送检验就好，这样了解吗？好，那这一节的最后一章会介绍到这个ARMA 的对偶关系。所谓 ARMA 呢的对偶关系，就是他们在某种情况下两个可以互相转换。那这样的对偶关系刚好没办法让我们不够经验的医生看完超音波或者是心电图就能知道这个病人到底罹患什么决定而必须做进一步的检定这样了解吗？好的，好，那我们就马上来看这个什么是 Box-Jenkins 模型。那我一开始会介绍这个叫单变数的时间序列模型以后才会进入多变数。那所谓单变数它指的其实是原始资料。我们要跑这个时间序列模型的时候呢一定要收集原始资料如果你跑这个模型所需要的原始资料只要一个变数，那这样我们就称为单变数等一下后面就会看到你后面的模型
像单变数，好，假设这个变数是 y 好了，那你会看到 MA 模型会有第二个变数啊，比如说 f 手 t 啊，只是这个是从模型中产生出来的，所以模型虽然是两个变数，但或更多变数，比如说它可能落后一期、落后两期，这样看起来好像有三个变数啊，但事实上啊，这个我们都称为是单变数的范畴。那再来就是 Box Jenkins 啊 ，ARMA 模型。Box 跟 Jenkins 是两个教授啊，他们主要借用这个其他的科学领域，把 ARMA 模型拿来分析人类数据。事实上，它原始的 demonstration 就是示范呢，也有分析其他自然科学，比如说像太阳黑子的运动啊，都可以用阿玛模型来建构并做预测的所以其实阿玛模型很大的一部分的功用就是在做预测那在使用阿玛模型的时候呢，你必须要知道变数到底是定态还是非定态。如果是定态模型，我们就会用 ARMA 模型那这是一开始的发展，后来慢慢越来越确定，有很多人类经济的变数呢是非定态所以后面学者就把它延伸到用这个模型也可以来分析非定态模我们称为 ARIMA。那这个 I 呢，指的是 integrated 也就是整合的意思那所谓整合就是非定态的一阶这个各位现在还没有听懂没关系我们你如果继续看这本书，后面我们就会介绍到应该在第9章第8章、第9章的时候就会提到非定态那我们现在会讨论的都是属于这个定态的模型好，那老师刚刚都念 ARMA 对不对事实上有很多学者会直接把它念在一起也就是 ARM 要怎么念？事实上念成 ARMA 应该不难记吧？这有点像那个清朝的宫廷剧他们叫爸爸都叫阿玛好 ，OK， 所以有时候我也会念阿玛模型那各位要知道，我讲阿玛模型，事实上就是在讲 ARMA 模型这样了解吗 ？OK。好，那我们马上就可以来讲第一个重点就是什么是白噪音英文叫做 white noise 不过各位听到这个名词，你绝对不要胡乱联想，比如说，这个东西是跟颜色有关然后呢，还有跟声音有关，事实上不是不要这样想。因为白噪音它其实是符合满足一些特定统计定义，记住是统计定义的一种时间序列上的随机变数我们它有一个专有名词就叫做白噪音。大家应该很熟悉随机变数嘛我们在学统计的时候常常听到随机，对不对那如果随机变数把它放到时间序列上面来看的话，它就有一个特殊的名词叫白噪音所以千万不要去联想颜色或者是声音它只需要3个定义第一个定义，如果某一个变数，比如说 epsilon t 它是白噪音的话，那意思就是说这个变数的期望值必须等于0。然后呢，这个变数的随机变数的变异性必须要是常数也就是不能变来变去，甚至是无限大。那第3个就是
它的自我共变数好也会等于0。那什么是自我共变数啊？我还是写一下好了，因为有的同学可能中间插进来，好，所以它对共变数或者是自我啊没有太大关系，没有太大观念啊，没有很明确的观念，好，所以所谓自我就是前后期啊，比如说 t 跟 t 减1啊，它的共变数 covariance 啊，当然这个 t 减1是多号期，它也可以是 t 减2啊，以此类推啦。那不管它是跟多或几期，都必须要等于0，这样懂吗？啊，这样叫做自我共变数必须要等于0。啊，我们正式来写它的统计定义啊，白噪音 epsilon 必须要符合取期望值是等于0 for OT， 也就是不管时间是在何处哈，或者是时间多长，同样的变异数必须是一个常数项，我们把这个常数项写成 sigma 平方 for OT 啊，那 covariance 的 epsilon t 跟 epsilon t 减 k， 或者是 t 减 j 跟 t 减 j 减 k 啊，这个对于数学不是很熟悉的人可能会觉得有点拗口。那其实就是刚才我讲的艾尔，你就是 t 跟 t 减1或 t 减2跟任何 t 减 j 或 t 减 k 哈，不管它跟谁啦啊，反正就是不同期的话，它都必须等于0。这样了解吗？啊，所以其实我觉得啊，你如果对数学感觉有点害怕，那你只要记住这个，什么叫做白噪音啊？白噪音就是平均数是0啊，然后它是随机变数啊。如果你在学统计的时候对随机变数有很正确的观念的话，那我觉得这问题应该不会太大啊，8、9不离10，它就是白噪音。